怎么了，媳妇儿？我们自己在这屋睡了。哦，我这不是打呼噜吗？怕影响你休息。我不怕打呼噜，你过去跟我一块儿睡。你看我打呼噜一宿就躺下，明天还得上班，听话，宝贝儿，我去休息啊。老婆，你咋又过来了呢？我自己睡不着。老公，你不要有压力，你想打呼噜你就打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